长事故善后处理指示。前进指挥所解散各工作班归建，台铁局恢复正常营运。第二，台北运务段请每日派员慰问受伤旅客。台北运务段段长将现场状况回报局应变中心，并依指示统一对媒体发布新闻稿，并前往医院慰问受伤旅客，表达本局巨大慰问之意。指挥官8号集合命令。部队集合。好，看其实以重要为准。我准。向左看，直。向前，蹲。坐下。立正。小心。停！演练完毕，恭请奖评。好，谢谢大家啊！刚才的演习我们都看到了，演习非常逼真，大家辛苦了。所以，我们今天很高兴做了好几个演练，那么也很感谢。院里面有2位参战官，也全程在这里观看。部里面有长官也在这里。那也感谢我们的警政署、我们台北市的交通局，还有我们的监理所，大家都共同参与。所以今天整个演习，我们不但是自己把我们基本的一些防护。统统都做到了。那么刚才也看到，我们还有化学兵也来支援我们。我们那个警务单位的警犬队也来支援我们。那我们所在的位置是台北，所以在这个运输非常繁忙的地方，如果发生灾害，如果发生恐攻，如果发生爆裂等等相关的恐怖攻击的时候，是非常严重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秉持着居安思危、有备无患的原则，大家尽己之力，做自己那一部分的相关的抢修、抢救、防范的工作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么最近我们台北地区也会有很多的大型的国际活动，例如相关的运动会，会有很多的人员，很多参赛者，很多的我们来这边做体育表演观赏的，都会用到我们的火车。所以呢，第一线我们自己运务，我们的警务在这个防范的部分要做得非常确实，最好能做到滴水不漏。那么当然，我们的后勤、我们的公务、我们的电务、我们的机务，如果受到了外来的破坏，我们要紧速的去恢复。这也就是今天我们去做这个演练的目的。上级指导员有没有要给我们做一些指导？
好，那我想今天这一部分哈，我要代表局长对各位致上最深的谢意。那么所有的演习非常成功，我在这里也祝各位身体健康，事业成功，精神愉快。那今天我们演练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